先要做爱玉子，老师可以稍微教我们一下吗？对呀，就是这个用纱布，然后我们要这样子刮，这个毛一定要刮到，其实它的果胶就是在那边，所以要慢慢刮，这样。哦，只是后面把那个剩下一层皮拿起来这样而已。对呀，可是我听说那个中药他们有在收购这个皮耶。哦，是啊。他们说那是什么皮？不知道是怎样。什么？我赶快去拿。素番茄。没有啦，他只是。然后找那个干净的纱布装着。对，像那个丝袜也可以。哎，那老师怎么挑这个是新鲜的？如果外面买，哇，老师这个看起来好新鲜哦，长得好好哦。哎，这个都是野生的呢。哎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新鲜的话要怎么看哦？真的看不出来呢。那个木球，然后叫木球洗完要记下来。他那个哈，有时候买回去会没办法洗出来。所有东西都变得好好吃的感觉。这个毛一定要刮到，因为我们从小都吃这个长大。我用手机拍，你也用手机拍，可是拍下来的感觉差那么多。人家厉害呀！我还被小毛说要上来学那个什么拍摄课程，他说我不是。哎，我好像是做皮雕的，为什么是爱玉的？都是老师手非常的巧，额外加行程爱玉制作。哎，对啊，为什么你做皮雕的要示范做爱玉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谁凹你？老师好棒哦！谁凹你？老师，你跟我讲谁凹你？我的后面的那个。我回去列管他。列管。刚进去了，郑一涵小姐。老师阿斌在家。郑一涵有啊，我给他关起来了。我刚刚他在跟人家讲电话的时候，逆纹刮起来就对了。对啊，不是我。可以请阿斌出来玩一下。就是把它，你要自己刮好它。你自己刮。没有刮干净啊，我们都不会刮那么干净。好像在刮那个人的头皮这样子。没有的，刮看看。一层皮下来，然后逆纹拉上来。要不要刮看看？好。我们把弄好的爱玉子啊，剩就是剥了之后剩皮，好皮了之后用个干净的纱布装好，然后开始像搓衣服一样，对不对？妈妈用力搓衣服吗？同一个方向。只能同一方向搓衣服，然后这只能用那个老师建议说用那个矿泉水，多喝水。哎，可是比例呢？多少的纸，多少的水啊？1两的爱玉子是2公升的水，2公升的水。1两的爱玉子配上2公升的水，那个多喝水，矿泉水。因为大家有测试哦，多喝水比较会成功。你现在已经有搓出 Pitera 的感觉了吗？有，已经有咕溜咕溜了哦。你看颜色变了。啊，对，爱玉的颜色出来了，而且啊，那个摸哈，我们故意都还有把它保留，你会看到它是有一个这样种子，然后后面才带着须须，种子后面带着须须。那在阿里山这边呢，它这个须须都还会放进去，因为到时候你吃的爱玉就会毛毛的，就知道那是自己做的。哇，你看，已经有肥皂的那个造型出来了。我们要求哦。哎，那所以说这一定要是那个煮熟的开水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等一下弄好之后，你这样要求多久？求多久？嘿，问题，老师要求多久？帮我拍啦！老师，阿玉要求多久？不理我。老师，阿玉要求多久？阿玉要求多久？对，老师这个太忙。我看一下。目前大概搓了有2分钟。老师，这个爱玉是多少比例？纸多少？水多少？我是随便抓的，因为我们的爱玉很多啊。哎，那我们听那个刚刚的数字啊，那怎么要求多久嘞？
还要再几分钟吧。老师不会是跟我讲说是 feeling 吧？我们都凭感觉呢，对啊。就一直在抽不出任何的球球的时候做那个。对啊。好，你就。手里面没有那个羞羞的，对啊。哦，就是被你都洗干净了，这样。洗出来了。哈。而且那个有一点点那个紫的，会吃起来感觉更好吃。哦，不小心颗粒。哦，所以说不要洗得太干净就对了，还是不小心有纱布破包。老师说有点紫，那是纱布破包还是？不是，它里面的红红的会流出来。啊。开始已经好，对啊。凝结状态，好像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妹妹是在玩我吗？对啊，好像玩得很开心的感觉。不会，我觉得做的还挺苦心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这样球后的话，就是放着，它会自然凝固。它要跟起来。问老师。1个小时后凝固吗？不会，它很快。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哦，10分钟就是好了。那老师，我们糖水嘞？啊？我们糖水嘞？糖水我有丰年果糖。哦，就是摇起来直接加果糖。炼乳加炼乳我想加炼乳。哦，就可以自行创意 DIY 啦。看是说放什么？我们昨天吃到的是香蕉、凤梨、肉桂。那或者是说你要加那个，直接就加柠檬，有点酸酸的也 OK。好，或者是直接就是沾个甜酱，吃的舒服就好。然后这会有饱足感啊。它已经开始在跟了。对，已经有凝结了。老师，它在跟了怎么办？它在跟了。它在结了。它已经在结了。对啊，已经。爱玉好像有点多。爱玉有点多。老师说水。老师，所以这样是成功吗？爱玉有点跟了呢。可是爱玉的球还没洗出来，还没完全洗完。那个大象的是谁？老师有说就是这样子就把它挤出来，不要挤得太粗，然后这样口感会比较好。所以这纱布算很粗的纱布啊，不要买太细的纱布。一般纱布就可以了，纱布袋不是都有地瓜街都有在卖。好，说再多，你还是要自己做做看，会很好玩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我们等着要吃咯，你可以用想象的呗，拜拜。